这个小女孩突然意识到自己还保留有前世的记忆，她回到上一世的家。はい。ただいま。どこか他の家と。間違えてないわよ。私は新島孝恵、あんたの妻、舞の母親。小女孩告诉他们，自己是大叔归界10年前逝去的妻子桂魂，如今轮回转世，现在的她刚好10岁。她也是走到这附近的时候，突然啪的一下就想起了前世的记忆。起初，这样的说法在大叔和女儿听来如同天方夜谭，他们只当小女孩在开玩笑。然而，随着小女孩一一道出那些只属于他们家的秘密，甚至是只有大叔才知道的私密细节，气氛逐渐变得微妙起来。尽管这一切听起来很不可思议，但小女孩说话的语气，还有这气场，和自己深爱的妻子惊人的相似。毕竟在一起这么久了，多少还是能感觉到的。既然大家都相信了，小女孩瞬间转换到了妻子和妈妈的角色，开始对他们进行一番训斥。你们吃的这些都是什么呀？不会一直在吃超市里便当吧？还有女儿麻衣，你都快30岁了，怎么还整天宅在家里呢？你遗传了我的美貌，就应该多出去狩猎狩猎。就这样，场景自然而然地转换成了妈妈对家人的日常唠叨。眼看天色已晚，小女孩打算先回她现在住的家。她表示自己能够再次和他们相见，真的很开心，自己还会再来的。在小女孩离开后，大叔和女儿两人相望，不约而同露出了久违的笑容。妈妈就算变成了小学生，也还是妈妈呀。第二天，大叔回到公司，像变了一个人似的，突然变得主动与人交流起来，这让同事们都感到惊讶不已。毕竟平日里总是一副忧郁寡言的样子。到了中午，大叔拿出小女孩特地早起给她做的便当，这是自从妻子走后就再也没有品尝到的味道，真的是太美味了。下班后，小女孩按照约定时间等待大叔用完午餐的便当盒，大叔什么都没有说，就突然上前紧紧拥抱了她。小女孩有些担心地说：“您这样会让人误会，会惹上麻烦的。”可大叔顾不了这么多了，他哭诉着这10年来的思念。对我来说，你就是我的一切啊，和你一起变老，一起看世界才是我生命的意义啊！我现在过得一点都不开心。小女孩温柔地回应：“人生就像一场未知的旅程，谁也无法预料会遇到什么，像2人3足的游戏。尽管我们曾紧密相连，但总有一天那条绑着我们的绳子会松开，让我们各自前行。但这才是夫妻吧。”接着，小女孩的语气变得稍显严厉，却充满了关切。麻衣为什么会变成那样？即使我不在了，也请你不要让自己的消沉影响到她。我真心希望你们能够放下过去，包括对我的思念，然后继续向前走的。而且变成这样也不是出于我自己的意愿，只是单纯的奇迹。毕竟现在的我只是别人家的小孩。大叔回到家后，惊讶地发现女儿已经换上了正式的服装。原来麻衣准备明天外出寻找工作，特意准备了面试所需的衣物。大叔欣慰地笑了笑，随后他出人意料地问麻衣今晚想吃什么。尽管自己已有10几年未曾踏入厨房，但今天他决定要大展厨艺，因为这是妻子所期望的。面对生活的变化，不是逃避或维持现状，而是勇敢地填补空缺，继续前行。一番嫌なのは愛妻弁当だって堂々と言えないことだな。愛する妻が俺のために。妻って外で言わない。変態扱いされるわよ。手が小さくて指が届かない。なんか変なところ触っちゃった。あんたね。待ち受けにしようかなと。会社の人とかに見られたらなんて答えるつもり？妻です。大叔怎么也没想到，眼前的小女孩竟然是自己的妻子，不仅说话的语气和神态与他逝去的妻子惊人的相似，连亲手做出来的便当味道也一模一样。虽然覺得有些不可思議，但想到深爱的妻子能重回到身边，大叔此时感到无比幸福和感激。待ち受けにしようかなと。会社の人とかに見られたらなんて答えるつもり？妻です。然而，小女孩只是突然拥有了前世的记忆。考虑到她现在已经是另一个家庭的孩子，为了方便以后可以一起外出游玩，大叔提议他们应该交换一下联络方式。可小女孩目前用的是儿童电话，只有父母事先储存的号码才能打得通。想要把不知哪来的大叔的电话号码也存进去的话，就算磨破嘴皮子也是不可能的。大叔则提议给她买台手机，可是她还是说不行，如果给家里人看到就完了。但看到大叔瞬间黑了的脸，小女孩最终还是同意了，买一个不带电话卡的手机，这样就能在家里用 WiFi 什么的来联系。接着，小女孩提出周1、周3、周4和休息日才能见面。随后2个外出买手机，时隔10年，2人再次并肩散步。大叔心中涌动着难以言喻的情感，眼泪都快要夺眶而出，而小女孩则显得有些紧张。她一直担心会遇到老师或朋友，不过她也想到了一个应对之策，如果有人问起，就说大叔是她的爸爸，这样或许能糊弄过去。买完手机，大叔偷拍了小女孩的样子来当做手机壁纸，如要被公司的人发现了，就直接说是老婆。小女孩也是无语，那要是在公司里传开的话，这可是会被警察抓走的。接下来的日子里，大叔每天都沉浸在喜悦之中，工作效率也随之飙升，这一切只为了能早点下班，品尝妻子亲手做的便当。渐渐的，公司里开始流传起关于大叔可能再婚的种种猜测。这些传言虽无意，却悄然触动了手屋这位女同事的心弦。她特意到公园找大叔一起吃便当，刚坐下，她便按捺不住好奇心，轻声问道：“星岛先生，最近是发生了什么好事？总感觉你和以前有些不太一样。”大叔沉默半刻后，缓缓说道：“该怎么说呢？我曾经失去了生命中无法替代的东西，本想着就这样颓废的度过一生，但没想到突然间这个空缺得到了弥补，我的人生因此变得比以前更加快乐。”手屋听后更好奇了，究竟
竟是什么填补了这份空缺呢？大叔笑了，笑容中满是幸福，哈哈，说出来你可能都不信，而且是不能轻易跟别人说的。有时候连我自己都觉得碰巧发生了奇迹，总感觉如果和别人说了这件事的话，它就会像肥皂泡一样瞬间破灭，如同本来就不存在这件事情一样，所以不太想说出口。不难看出，手无对大叔是颇有好感的。看到大叔现在精神好了很多，他也觉得很开心。在那之后，手无经常到公园偶遇大叔，今天刚到就发现大叔盯着手机傻笑，走近一看，是个小女孩的相片。难道这是大叔的女儿吗？大叔察觉到手无的到来，连忙将手机收起，两人随后聊起了家常。得知大叔只有周一、周三、周四会带便当，手无心生一计，希望能与大叔成为饭友，就是有带便当的日子就一起出来吃便当。大叔爽快地答应了。然而到了周五，小女孩出乎意料地出现在家门口，还给大叔带来了便当。虽然小女孩解释说只是想把昨晚晚饭剩下的食材用掉，但大叔却觉得妻子是在找借口与他见面，心里美滋滋的。随你怎么想，你开心就好。小女孩再次提醒大叔，在外面尽量不要用妻子这个词，附近的人听到的话会说闲话的。回到公司，大叔没想到手无也带着便当找上了他，说是自己不小心做多了，而今天恰巧是大叔没有便当的日子，手无希望大叔能一起吃，顺便告诉他尝过后的感想。平时也找不到可以帮忙品尝的人，盛情难却，大叔只好答应了。下班时间，小女孩在老地方等着拿回大叔的便当盒，可等了很久也没有见大叔回来。她打算去车站附近看看情况，结果发现大叔坐在旁边的公园。小女孩一时气恼，快步走上前给了他个大惊喜，你这家伙晚到也不发个信息通知一下。发泄过后，她才注意到大叔刚是在吃他早上做便当。大叔解释说，中午时下属出于好意给他带了份便当，他考虑到社交也是工作的一部分，便接受了这份好意，所以中午就没有吃妻子的便当。小女孩追问下属的性别和年龄，大叔如实相告。小女孩听后似乎明白了什么，但没有直接点破，只是温柔地告诉大叔不必勉强自己全部吃完。大叔微笑地回应，你好不容易做好的便当，我不想浪费啊。这句话让小女孩心头一暖，她羞涩地接过便当盒，准备离开。就在这时，大叔突然大声喊道，等到了黄金周，我们一起去约会吧。小女孩被吓了一跳，你说那么大声做什么？是想进局子吗？大叔不好意思地挠了挠头，抱歉啊，我是说一家三口一起去，当然也要带上麻衣。小女孩傲娇地表示，知道了，地点就由你来选择吧，要是让我感到无聊了，知道是什么后果吧。与此同时，手无正在欢喜着大叔能把他做的便当吃完，他回想起大叔手机上小女孩的照片，不禁猜测起他们的关系。经过一番打听，他得知大叔的太太是10年前去世的，而他的女儿如今也差不多30岁，这样一算，那应该就是孙女了吧。想到这里，手无不禁开始浮想联翩，幻想自己与大叔一同出游的温馨场景。